穿着熊链。我就快点。哦，谢谢啊。谢谢好人，谢谢好人，谢谢你。没事吧？松手！松手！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什么意思？我们兄弟几个玩耍，你瞎掺和什么呀？是啊，你瞎掺和什么呀？拿号，多管闲事。王八窝里出了个鳖。哎，你别走，别走，别走！喂！走走走，看什么看？出去！出去！好打呀！出去啊！快点！还不走？快走！他得向咱们道声歉。哎，道个歉吧。哎呦，你冒犯了我的飞龙鞭，给我道个歉也是应该的。哎，可以啊你。哎，英哥，他根本就没把你放在眼里，也没把我们大家放在眼里。你看的吗？啊，看的模样吗？哎，不道歉就找个地方练练啊！看你整天插俩马破刀，正好试试你的手段。走啊！走，走。那就道声歉，说一声你错了。我没错，哎，你们听听，嘴还硬的不行啊！你们欺负人，我们欺负你了？你们欺负妇孺病残。哎呦，妇孺病残，好像识点文墨一样。有点意思啊。我们那是在玩耍。那不是玩耍，是耍弄，耍弄妇孺病残。哟，还真识点文墨，都咬文嚼字起来了。宇哥，你来和他对两句。好嘞。敢问尊姓大名，贵府何方啊？年庚几何？来皇都长安探亲乎？访友乎？应试赶考乎？啊？生徒乎？相共乎？文举武举乎？进士重诗赋不易呀，明经重贴经难也。可熟读文章，满腹经纶。非也，非也，一须系身佩双刀，应为武举。武举须马射、步射、平射、马枪、负重、摔跤，样样俱佳。两片短刀可是不行的。好啊！看相貌像是富家子弟，看打扮，分明一介乡村野童嘛。哎，也就是说，和咱们一样，闲人一个。哎，既然这样，跟他废什么话呀？走，接人让去。接着浪！哎呀，走喽！接着浪喽！哎，今天这酒这肉真美呀！哎，干什么呀？皇上也瞎呀！啊，瞎了吧你？滚！想死出来！滚！走，看着点走路，他死啊你！好，今天呀，金哥喝酒喝的是最少的啊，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呀？看上那波斯小娘们儿了。屁！我今天喝了1壶葡萄酒，我喝的还少啊。哎，金哥，老实说，你是不是迷上他了呀？啊？人家跳舞跳得美嘛。哎，脸蛋儿呢？啊？哎，我是只看跳舞，不看模样。你呀，眼睛盯着人家的脸蛋儿直勾勾的，险些把酒都到鼻子里了。去你的吧！走。好酒没喝，都有了。喝得好。哎，
金哥，你说实话，你是不是迷上那个波斯小娘们了啊？再说信不信我揍你？哎，金哥是只迷其舞，只迷其舞。童哥，哎不许胡说八道啊！哎，童哥，你还胡说吗？哎，不说了，不说了，使劲，你明明直勾勾看人家都直流口水，还不让人说你。去，我跟你说，真看上人家才不让人说呢。嘘。铁哥要下手了，你在这儿，我们两个去那边。真不少呢。哎呀，看看，是吧？他肯定知道这是咱们干的。那咋办呢？就是这样，这2天咱们先找个地方凑合一下。他现在没钱，在这儿也待不下去。哎，好主，好主意，等他走了，咱们再回来。哎，我说，要不给他留点吧？你傻呀？这不是弄巧成拙吗？你打算让他找咱们的麻烦？是。行了，就这么定，撤，走。快点，快点。嘘，轻点，轻点。小人！
小酒看一看啊！来，卖坛酒，看一看啊！来，看一看，看。看一看啊！看一看，来一个吧！来看一看啊！看一看，看一看。说了多少遍了，做事情一定要小心谨慎。你看看，从来就把我的话当耳边风。我看你这样子就来气。你谁呀？谁呀？干什么呢？连个招呼都不打，就往里边闯啊？我是来找活干的。活儿？这儿没你的活干。我可以喂马的。出去，这儿不请人。我真能喂马。让你走，你听见没有？你别这样，我真能喂马，你让我试试吗？我说你这孩子找打是不是？来人啊！哎，老板，把这小子给我打出去！好，哎，走，哎，走。这是你该来的地方啊！哎，瞧一瞧了啊！看看新鲜的。看一看啊！哎，先生买点吧。哎，跟我里边请，里边请。哎，客官慢走。哎，里边请再来啊！里边请。来，客官。
舅，该打烊了，赶紧走。哎，你吃饭了吗？啊？哎，他吃饭没有？你摇头是不知道还是他没吃啊？不知道。你说也不知道你吃没吃饭，看你这身打扮，怎么跟混吃混喝似的呀？哦，我是来找活干的，我的钱袋被人偷了，连吃饭的钱都付不起了。你能不能帮我问问掌柜，给我找份活干？得，没吃饭就赶紧走啊，这儿没你能干的活，赶紧走，赶紧走。别啊，赶紧走，我真的可以。哎，咋了？咋了？怎么还嬉皮笑脸？赶紧走，听见没有？有话不能好好说吗？哼什么呀？好好说。从哪来的？西边。我来这儿是想找个营生混口饭吃的。我什么都能干的，我能喂马，我能做醋，还能做酒，我可以端盘子、洗碗、洗碟子。停！别在这吹了，赶紧走，你别听他吹。我偏要听他说，怎么了？去厕所，慢慢说。我真能做醋的。你会吃醋？你才会吃醋呢！我真不骗你，我真能做醋。我做的醋10里都能闻到香味儿。我也做过酒，就是没做成，还挨了一顿打。我想喝口水。给他端碗茶水来。你敢？喝吧。他还一天没吃饭呢。是不是啊？给他端点吃的来。好嘞。你是个爱笑的人。小的时候挺爱笑的，后来吧，总碰上些不高兴的事情。刚才可是笑过好多回了呢。哎，你跳的舞真好看，我看着看着就睡着了。你看着看着都睡着了，还说我跳得好，那就是跳得不好了。哦，不是，我是因为肚子太饿了，然后没吃饭，有点晕，就睡过去了。你可真能胡说。快吃，多吃点。他模样俊逸，心肠也好。他替我给掌柜的说情，让我留在这儿做小工。哎呦，你会不会啊你？哎，这就是你做的醋啊？啊，怎么了？狗都不吃。怎么了？还不爱听了？哎，瞧瞧你，干活腿上还插2把刀，
还有没有规矩了？你看我找店主告你去。去啊！你告去啊！你去啊！他干活还插2把刀。他爱插着，他喜欢插，关你屁事啊！他根本就不会做醋，他来这混吃混喝的。你放屁！这些天吃的醋谁做的？是你做的。你尝尝。不用尝，我闻着就行。你为什么老护着他呀？你为什么老和他过不去？不好了，给你。哦，我就是跟他过不去，我就要让他走，我非让他走不可。我偏不让他走。你是不是喜欢上他了？就是，咋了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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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出去！出去！来来来，干杯啊！哎，哥几个，吃饱了啊？掌柜的，结账。我找了你们好久，你自己知道的，肯定是你干的。血口喷人，捉贼捉赃，听说过没有？凭什么说我偷了你的钱啊？那这是什么？你凭什么说是你的钱袋？许你有，不许我有。你的钱袋哪儿来的？我师傅给我的。呵，你师傅？你师傅是谁呀？光脸的还是麻的？烧锅的还是卖炭的？走，走。不把我钱袋就不准走。让开！哎，干什么？怎么的？咋了？咋了？就是这几个人，偷了我的钱袋，还划烂我的行囊。偷了东西你们还敢撒泼啊？没你事儿，少插嘴，要不连你一锅煮啊！你敢？好男不跟女斗，你走开！我偏不。他什么人啊？朋友，咋啦？朋友？什么样的朋友啊？啊？你管不着。哎，金哥，有人比你下手早啊！阿普多，阿普多，把这几个泼皮给我赶出去！那是他的事儿，我不管。他们羞辱我。我不是说了吗？那是他的事儿，我管不着。你们别在这儿打，要想打架，去南门外城墙沟，去那儿打去。去。哎，听见没有？你是现在走，还是另约时间呢？敢不敢？说话呀！敢不敢？你给句话呀！好，就现在。哎，有骨气，有种，赶紧走，走。水哥，不能去，他们4个会打死你的。哎，说话要算数啊！走，等你啊！水哥，不能去。水哥，你不能去。阿普多，阿普多，阿普多！怎么了？他们和水哥打起来了。打就打呗，又没我的事儿，打死才好呢。放屁！他们4个打水哥1个，水哥会吃亏的。他是你什么人啊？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我不管。我偏要你管。
你要算是个男子汉，你就帮水哥一把。不去。算我求你了。那我也不去。你不去，我去。你还算是个男子汉，我再也不理你了。赶紧去追呀！哎，赛马，赛马，赛马，你不能去！给我走开！你把刀给我放下！走开！放下！走开！不能去！放开我！不能去！放开我！哎，追上来了！不理他。哎，他4个对1个呀！就是，谁怕谁呀？要打，你不能在这儿打。王军，别打！哎，小心点啊！来呀！放我下来！放我下来！不放！放我下来！坐着！你给我坐着！你为什么老护着他呀？你管不着，我乐意，我喜欢。我不乐意，我偏管。我走开你！我不走。你这个懦夫，见死不救，怕死鬼！你这个懦夫！随便你怎么说，我就不让你出去。放我出去！不让，我就不让。我就不让你出去，我就不让。那你也不能出去。他们会打死他的。来呀，来呀！我跟你说啊，乡村野童不识路。哎，铁哥，哎，你怎么才回来啊？怎么样？哈哈哈！你咋了？哎，啊，咋了？不高兴了？对啊，我不高兴。为什么呀？咱们4个对1个，逃跑的是咱们，丢不丢人呐？错，咱是为了他的钱财，不是为了跟他打斗。哎，咱玩的是甩，是耍弄，咱把他甩掉，耍了他，明白吗？哎呀，他盯上我了，死追呀！哎，你们不在，要是追上了，就是1对1呀！真的？哎，铁哥，你是不是怕啦？哎，对呀对呀，是不是啊？怕他啦？我才怕了呢！哎，别走啊！不承认了啊？铁哥也有害怕的时候。你们别烦我了，怕了啊？那你躲在马仔旁边，那你不是害怕了呀？我没害怕，我是想把他从这儿给甩开。哎，他呢？他呀，他就跟个傻瓜一样，东看西看，还是没有看到我。哎，我早说了，他就是个傻瓜蛋。铁哥，钱没丢吧？你们说呢？丢没？当然了，没丢。哟，还不少。你都这样了，你还有什么不高兴的呀？来吧你，就是别烦我啊！走。哎，就差一点点儿。跟你们说真的啊，就差了一点点儿。我是。啊。哦，这个乡村野童不识路，脑袋倒还挺聪明的嘛。啊？你想干啥？你们说话不算数。说啥了？城墙根。哎，城
程强根怎么了？哎，我不想跟你们打架，只要你们把钱袋还我就行。咋办？看来啊，不打还不行了。走啊，程强根，走，我不去。去呀！打赢了就还你。打！我不打。哟，你没胆了？怕了呀？怕了。哎，咱们几个呀，先吓唬吓唬他。对，要是实在不行，就我先上。要是我也顶不住的话，那就一起上。打死咱们？哎，听好了，不能打死。出了人命，咱们可是要吃官司的。咱们的目的是打怕他，不是打死他。真打死他？不能真打死。大显身手，打倒为止。对，让他叫爷。走。要不要立生死文书啊？霹雳弹，蛤蟆剑，飞龙鞭，我的家伙，你看不见。现在说句软话还来得及啊，说不说？
小心点，小心点！铁哥，快！铁哥，怎么样？铁哥，没事吧？我给你拍才能吐干净吗？我自己吐。行。忘恩负义，见死不救。铁哥，我不会水啊。是啊，幸好他们没下去救你，要不然活着上来的就不一定是你了。为啥？我只能救一个人。为啥嘛？没那么大能耐。他会水啊？哎，铁哥，我都说了，我那点能耐只能管我自己，救不了别人啊。哎，我服你了。哎，铁哥，不用。我耍袖剑不是为了伤你，是给他解围。我知道。哎，你水性挺好啊。我是水里生的，都叫我水哥。哦，难怪呢。这要是山上生的，那铁哥不就没命了？你听啊，人家水里生的。行了，别闲扯了。铁哥，把钱袋。哎，铁哥钱袋。在这儿。啊，钱袋，钱袋还你啊！哎，钱袋，不要钱袋了。钱袋啊！他回来了。真的吗？真的。他没死，不信你去看，在后院呢，跟个胜利的武士一样。真的，没骗你。
着封锁生死劫。少年郎，青兰街，书法策马甚风雪。斗酒世间，世间斗酒，一言而尽这男儿潇洒。纵马万里，万里纵马，一骑穿云霄对繁华。九重门，刀光烈，肝胆相照自豪杰。胡旋泪，寻故野，善恶不待天地绝。一曲长